可爱的棒棒来集团，前面那个小伙子，你要玩完？啊！打开集团，他们直接上去。听这个车上的小伙子还想过来撞我，你有机会吗？你哟，有本事你上来呀！你敢上来，你试试啊！我先给你敲一颗手雷，你要上来，我就把你锤。宝箱给了我一把 A 道，小伙子，你今天怕不怕？跪下！哎呀妈，暴露实力了！小伙子，你有麦吗？你哟，你有麦的话，我放你一马。啊，没卖就没卖嘛，你拿屁股去对着我干啥，直接把你给补掉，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杀手。青龙祭坛人太少，来到玄武捡个低保，哎真好。苗补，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杀手，哎有一辆红车。这个时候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肯定会有人说我，你真坏，你不当人。哼，你们说的都对。等到五，咱们去房区看一下上面有没有人。哎妈，不用看了，小伙子，你凶猛啊！我把你车开走了，你是不是挺难受啊？你啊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们两个人现在心里是不是挺刺挠啊？甚至还有一点瘙痒。啊！哎妈，这就给我蒙住了，你现在不更难受吗？你啊！哦。哎，这小伙子跳下来了，我感觉我机会来了。这个时候爆花，咱们直接给他压过来，来一波反客为主。这个时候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小伙子心里更难受了吧？这个时候咱们直接上来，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小伙子肯定要上来蒙我了吧？他队友正在我那边跑，这个时候听见我不有人上来了，咱们直接提枪打他，一波扫射直接带走啊！这时候他队友还没有上来，有人过来了，给他打他，咱们直接把他给补掉。听他那个枪声，应该是一把狗砸，咱们先舔一下。哎妈，真香！刚才开车的那一个人已经跑掉了，他队友还在那开枪，不知道在打什么东西呢。你干啥呢你啊？一波扫射，直接带走，非常的 nice， 非常的漂亮啊！此时此刻，我只想吟诗一首：东风吹，战鼓擂，饼干祭坛，怕我谁？